面对股市震荡，恐慌讯息满天飞，你是不是只敢观望，不敢进场呢？0056对不对？对，那时候500多张，有点后悔，那时候应该多买一点。那五百张，不过讲实话，最近涨到26块之上了哈，就是大概赚了100万。100万哦。今天再次邀请到不败教主陈崇明来教我们用最简单的方法操作，如何在危机入市靠基金赚大钱。陈老师是不败教的，那不败教每次他穿得非常的轻松，你知道，他说轻松应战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其实他新手有时候做价差，我觉得那种风险好像很大，而且很多的朋友啊，看完陈老师之后，他们自己去做，都觉得说，哎，好像还是有问题。所以我们来看，我们来听一听，哎，网友有什么问题好了。最近股市起伏比较大，那您可以就是推荐一下投资新手有可以关注哪一些标的吗？因为我看了好多的那种分析报告，预测大趋势啊、大数据，你都讲到就是基金似乎是一个不错选择，因为呢他们的规模啊比较大，然后呢他可以做的那个这个布局也比较广，真的是这样子吗？啊，一般投资人最大的问题是我小资，那我小资我没办法做到大格局，比如说我想要买股票，又要买债券，我想要买美国的、买欧洲的股票，我要买日本的股票。美国一直涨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英国脱欧有没有影响啊？对不对？那我想要买债券，高收益债，美国债、美国政府债、欧洲债、日本债。可是我小资主，我只有10万5万，我怎么做？所以说基金这个好处就是说，哎，它一个大的平台，哦，对不对？啊，有专门的人在帮你做管理，是，对不对？那帮我做管理的好处就是说，我只要固定的投入资金，那它会按照你的属性啊，多少趴的股，多少趴的债券，而且股它会帮你去投资美国股市、欧洲股市，你都不用烦恼去那些东西的。你怎么做分散？其实你资金那么少，你根本做不了分散，是。但是你买基金，它可以做到这样子，所以说这个对小资主的好处来讲说，你第一个，你资金少，你没办法配置，他帮你配置，帮你分散。是。再来，你可能你要上班，你没有时间做研究，他会主动帮你去研究，去买那些标的，所以说有他的好处。是。身为小资族，工作很忙，没时间整天盯盘，想请问最近很夯的智能投资真的有用吗？智能投资当然是有用啊。首先，我们第一个，我们投资股票，我们最怕就是人性了。有时候我们看好的时候，我们会一直追，可是事实上这是错的。好，那但是你如果说利用人工智慧 AI 这种智能平台，它会提醒你，在高点的时候你应该要怎样，你要把它减码啊，它会提醒你，而且它会按照你原先一开始先帮你做规划啊，比如说你是稳健型的、保守型的还是积极型的。他会先帮你做问卷，帮你做调，让你了解你自己，而且这是最一开始做的设定。这个的好处是避免说，比如说，可能美女本来是稳健型的，可是看到股票冲，马上变积极型的。积极型想赚了。这是错误的。对不对？那同样的，像主持人可能本来是怎样积极型的，可是看股票一直跌的，就保守型的，那也做出了错误的决定。所以说，人工智慧 AI 这个好处就是智能平台好处是说，它会站在很客观的立场，来提醒我们。避免我们人性犯错。其实股票会犯错，通常都是人性的。一定是人性的，对。对。哎，老师，不过你这样讲有一点抽象，我们可以实际来操作，或是有什么例子吗？投资人其实要烦恼性很多，买什么股票啊，股要债要多少，要怎么平衡啊？买美国股市，买欧洲股市，哦，你也不傻傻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必须要怎样呢？对不对？有时候我们傻瓜，他聪明就好了。我们抓大方向，这个比较重要。小事情就交给智能平台。所以说我们举个例子来讲啊，比如说美女可能打算10年退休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就输入一个10年。那每个月可以存多少钱呢？5000块，对不对？那这样一年就是6万。那我们10年算起来就是60万。60万。那目前定存利率就1%。10年就10%。所以说我们目标金额先设一下，说66万啊，10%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智能平台可以帮我们做怎么样的规划，会不会好过这一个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从这里我们会发现一件事情，我们虽然说我们设定了66万，可是智能平台它给我们一个建议，可以达到75万多。那美女当然是希望多赚一点嘛，到75万好啊。对啊，那我们就把它点进去，看看这个智能平台会教我们什么事情啊。那我们把它点进去，我们看了一下，对不对？第一个，这个就是按照你一开始他帮你做的评估，你这个是属于稳健型的。是。那稳健型的话，你有42%的股市，那58%的债券。那同样的，这里你看啊，美国股市、欧洲股市，还有什么欧洲固定收益债、美国政府债、高收益债，
所以我们从这我们发现到一件事情了，什么好处你知道吗？智能平台的话，其实一般投资人最麻烦是我要选什么股票，买什么股票，资金怎么分配。那你看他完全都帮你设定好了，哦，就由一开始我对你的问卷调查，了解你的属性，我们智能主动帮你去做这件事情，哦，那我们从这里也可以看得到，就是我们把它点一下，哦，那你看，哦，就是说，欸，智能平台，因为当然我们还是要强调一个观念，股市毕竟是会波动的，对啊，好，哦，那我们按照刚刚那个 42% 股跟 58% 债，那包含刚刚讲的，哦，美国股市几%这样子的投资的话，哦，我们在理想的时候呢，我们甚至可以达到91万的报酬，哦，因为股市会波动了，那当然我们也讲好了要讲坏的嘛，对不对，那讲坏的，那如果不好的时候呢，我们也会达到大概67万，那基本上还是都会胜过原先设定的66万那个比较低的数字，那个数字，那重点还是一句话，就是说，欸，它会提醒你回去你原始的理性的状态，这个很重要，不要被冲昏头了。可是陈老师，你刚刚讲的这些，透过这个 AI 啊，智能投资，我们刚教的比较多是配置嘛，对，资产配置嘛。可是我觉得新手，就像我们都不知道，对，什么时候应该卖，卖的时候，到底什么时候应该卖，那什么时候应该获利了结，或是设停损点？哦，其实主持人问的这个很好啊。为什么会在那里呢？因为涨的时候你会舍不得卖，对啊，可是股市一反转了你就受伤，对，那跌的时候你一直害怕一直害怕，你不敢买，涨上来你又受伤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常常讲，有时候我们人就是这样人性，所以说我们必须要靠这种东西，智能平台，因为它真的不是人，它是理性客观的，理性客观，所以说金融科技为什么越来越红，因为它可以帮你这样排除我们的人性，好，那刚刚主持人讲到说，那涨的时候要不要卖，跌的时候要不要加码，其实这就是一个再平衡的观念，是，好，我用简单的方式来讲，比如说我们讲的股债平衡，就是说你有股票有债券，然后本来是这样子是一样的，可是当股市行情好的时候，你的股票是不是一直上来了，对，那应该要怎么做，我会减码，哎，那这个是很理性的做法，但是通常是这样，是追那个股票，通常是你在股市中，你看哇，一直涨，一涨了，你会怎样？你会想要追，你甚至把这个卖掉，跑去追它，可是，一下你就受伤惨重。那我们智能平台利用 AI， 它提醒你，提醒你，你应该怎样获利了结？那获利了结，我们就了结一部分，但是你了结这一部分，我们把它补到这个比较少涨的比较少的，在这里，我们 是平衡了，对不对？那同样的，当市场反转的时候，哎，再上来了，可是股下去了，对不对？那股下去是不是便宜了？对不对？我们理论上我们应该怎样？我们把这个了结一部分，了结一部分下来，我们把它补起来，因为它便宜，我们把它补起来。所以说，所谓的平衡再平衡，其实就是一直回到，就是刚刚主持人讲的，回到你的初衷了，回到我们原先的设定。好，那你就不断的这样平衡，不断的这样平衡，你的资产会一直的，就一直水涨船高，你的资产会一直增加。那它的好处就是说，避开你的人性，当你在高点的时候，它会提醒你卖，是，可是你卖掉，它提醒你去平衡到你那个超跌的部分，是，把它补上来。那同样的，它就是一直提醒你涨高了你要卖，然后去补那个超跌的，把它补上来，然后你会稳健的一直成长。那这个还是讲真的有违人性啦，是，因为你要卖掉赔赚钱的，然后去买那个赔钱的。可是人工智慧可以提醒你做这件事情，其实投资来讲这样才是对的，这样才是对的，是，对。上次我们见面的时候，就不经意的透露出来，你手上就0056，对不对？对，那是有500多张，那你现在剩下几张？有点后悔，那时候应该多买一点。那500张，不过讲实话，最近涨到26块之上了哈，因为我成本大概24块以下。是。那涨到26块之上，一股也大概赚超过2块。哦。好，那500张这样，你就把它乘一乘，就是大概赚了100万。100万哦。那，目前讲实话，我卖的剩下几十张而已了。几十张而已。对。反正作家他就是这样，赚够了你就把它卖掉，那等他下来再买再一次，来来回回这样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。老师刚才讲到一个关键，说要做价差。对，我听老师讲这个，我整个都热起来了。一定要好好了解一下。对。对啊，因为老师你讲说，除了0056之外，50也适合做。哦，都适合啦。其实56跟50，它一个优点就是说可攻可守。还是一句啊，0050它就是分散在50家的市值最大的公司，而且它最迷人一点哦，所以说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。哦，0050，你看它每年对不对都有配现金股利，那今年是上半年配的，7月还再配一次，那你看它每年的殖利率大概都3%多，对，那3%多的好处就是说你被套了，你就领到3%多嘛，那你定存才1%嘞，对，至少不会变币值，是，对不对？
它有那个防守性，它有防守性。那但是我们讲到它的优点，我们通常讲说有防守性的股票、优点的股票，通常也会相对的有缺点。是，那就是说以我们来讲，我们可能比较积极一点，我会觉得3%多比定存好，但是还是不满意啦。是，那我们就会怎样？比较倾向就是说用其他的方法，做价差的方法来赚更多这样子。像今年初有一个低点。那这个低点呢，给它涨上来，你看这今年呢，今年上半年而已，你看才几个月，2个多月的，你可以赚8%。那你每年殖利率零股利才3%多，啊，你这个赚8%，2个多月，等于你2个多月赚超过2年的股利了。而且讲真的，赚价差一个好处，不用缴所得税，这很重要，也不用缴健保补充费。那对于高资产的、高所得的人来讲啊，讲真的很有帮助。比如说假设美女你每年领到500万的股利、开不开心？开心啊，开心啊。但是政府要跟你拿走140万，心痛，因为你要缴28%的分离课税，所以说你500万你要缴140万啊。开始想想140万可以干嘛。很多。但是你如果做价差呢，资本利得目前没有那个证券交易所得税，所以说500万你可以全部放口袋。所以说那你就差了多少钱？差了140万。是，所以说税我们这也不是逃税，这是合法的节税。那所以说我们比较，其实这样子讲好了，你如果说资产多了的，我们还是建议你做价差。你可以少缴一点税。这样子。那 ETF 跟股票比起来，它还有哪一些优点呢？ETF 的好处是你不用选股，因为它分散到几十只股票。是，它也不会编壁纸，它是跟大盘的，它不会像有的股票飞天，然后又钻地，又钻地，对不对？最明显的就是那个国巨，从300到1300，再回到200，那个你心脏要很大，对不对？那50不会有这个缺点，那我们就稳中求胜。是，但是它有一个最大的优点，它的证交税只有1/1000，1/1000。那一般的股票是1/3，那可能大家觉得1/1000、1/3差不多的，差很多。你说像我500张0056，500张0056，我们算1000万就好了。1/1000就差2万多，所以说做价差还是有它的好处。是，老师赶快教我们怎么做。来来来，还有4个步骤，赶快抄。4个步骤，我们第一个我们会看一个叫做20周线。20周线。20周线。好，我们举个例子来讲啊，你说像这个这条橘色的线，这条就是20周线。那什么是20周线？我就举一个例子啊，比如说我陈老师啊，我每个礼拜买一张。每个礼拜买一张，那股价是不是上上下下？对。那我买了20个礼拜，我是会买在一个平均的价位啊。比如说我买了20个礼拜，我平均值是80块。可是今天跌了，跌到78块了。美女你来买。你成本比我低呢。对啊。我买了20个礼拜，我平均在80块啊。你看它跌破20周线，你买78块。你反而比我便宜，所以说我们会用20周线来看。特别是像那个股市在盘的时候，就像说去年不怕10000，只怕万一10000、10000跟10000这样盘的时候，20周线是很好用的。所以说你看了，像这个就是在10000跟10000在盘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你看这条线，这条橘色的线，对不对？你买在下面这个20周线底下，你是不是相对便宜？那你相对便宜，你获利的几率是不是比较高？是，对，避免你受伤，避免你买在上面，你买在上面你就容易受伤这样子。这个讲的就20周线。为什么我们是20周线，不是看日线啊？我们通常因为我刚刚讲过0050是跟大盘，那大盘我们还是比较喜欢看长期一点的。你如果看每天蹦蹦乱跳，有时候你会失焦了，就这样子看得太近。是，还有一个方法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我们一般其实技术分析最常用的 KD 指标。KD 指标。那 K 我们通常 K 它 K 跟 D 的值就是在0跟100之间。那你就想想看，小朋友考试20分以下的是不是很少？对。那80分以上的也是少数。我们都是常态分配嘛，对不对？常态分配。所以说那 K 指标通常也是一样，在20以下，来我们给它对上去 ，K20以下，20以下。你有没有发现都是相对的低点？20以下。那同样的，当 K 在80以上，是不是相对的高点？那我们应该怎么做？很简单啊，我们就在20以下给它买，相对低点买。那看这里，20以下买。那接着呢，到多少？到80以上，我们把它卖掉。那你看呢？这里也是，你看呢？这里20以下买，80以上卖。你看呢？
不过我要强调一件事情，技术指标就四个字的，仅供参考。因为讲真的，股市没有那种一加一等于二这种东西，股市没有，因为股市影响股市最大是人性。是，但是因为0050它是50只股票的集体的表现，所以说还是有规则可循，但是还是四个字，仅供参考。但是胜率比较高了，是。可是我听说这个 K D 有黄金交叉跟死亡交叉啊。对，哦，我们做 K D 指标的话，我们来看哦，你看到像这个蓝色这条线，我们叫它 K 线。嗯。那橘色这条线就是 D 线。嗯，是。那你会发现一件事 ，D 线其实 K D 指标我常常这样子讲啊，比如说 K， 我就把它当作小男生。嗯。啊 ，D 就是小女生。嗯。小男生通常比较活泼，跑在前面；啊，小女生比较文静。所以说，你看啊，当小男生跑在前面的时候呢，对不对 ？K 线大于 D 线的时候，表示怎样？股市在涨，表示股价在涨。那同样的，当你 K 低于 D 的时候 ，K 在 D 的下面，表示股市在跌啊。所以说，你看这一段是在涨的，这一段是在跌的。那我们所谓的黄金交叉，就是当你的 K 从下面穿过 D 的时候，啊，通常股价在低点就会反弹往上。那什么是死亡交叉呢？一样，当你的 K 在上面。然后往下穿过低的时候，通常股价会下来，所以说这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黄金交叉就往上，一个死亡交叉就往下。所以我们最简单的买法就是，当你 K 在底部的时候，黄金交叉的时候你买进；那当你 K 在高点的时候，死亡交叉的时候你卖出。不过还是四个字，仅供参考。对。而且 K D 指标之外，还有个 K D 钝化，那个是什么意思啊？哦 ，K D 钝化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其实你要从它的数学式去看，哦，太难了，我们就不讲，就对了。那所谓的 K D 钝化就是说，你看哦，它如果说它，我们刚刚是不是讲说20以下是相对低了？可是它如果一直趴在那里的话呢？对不对？这个叫钝化，就是你连续三天它的 K 在20以下，我们叫做低档钝化。对。那同样，你如果说连续三天在80以上，连续三天在80以上，我们把它叫做高档钝化。那你在低档钝化了，我们刚刚讲20以下理论上要买，不过强调仅供参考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看到，在连续三天你如果钝化的话，事实上在续跌的几率很高。还会再钝化以后续跌的几率很高。那同样你在高档的时候，我们刚刚是不是讲说80你要卖？可是等到你高档钝化，你先不要急着卖，因为高档钝化再续涨的几率也很高。这样子，原来是这样。是，这些都是可以辅助我们做操作了，因为我们没办法预测未来，所以我们要做一些指标来辅助我们。是，不过还是两个字，辅助而已。辅助而已哈。是 ，K D 加 M A C D， 这是什么？说年赚20%，对呀，有点吸引人。K D 跟 M A C D 指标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后面这个图好了哈。好，我们先来看这个图，就是说。我们一开始，我们是不是讲说，当你 K D 是在下面的时候，黄金交叉是不是应该买进？对。啊，那我刚刚讲的是辅助，仅供参考，对不对？那同样的，你在上面的时候，上面的时候 K 大于80，我们基本上是不是要卖出，对不对？也是辅助。我还要再看一个叫做 M A C D 的指标。那 M A C D 我们通常看到下面这个一条一条，这个我们叫做柱状图，柱状图。你会发现，当你 K 在20以下，那柱状图也在相对的低点的时候，这个我们讲的就是 double check 了。就 double check， check 两次，其实上我会 check 三次的。什么叫三次？就第一个20周线以下，然后再 K 在20以下，再来 MACD 又在柱状图要相对的低点，那这基本上我们就 triple check， 这个就是买。那同样的，当你 K 在80以上，在20周线以上，然后再来柱状图也在上面的，那相对来讲也是高档，我们就会把它出掉。那这样子就是说我们做了三个辅助的 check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是最近的啊，像去年四月，那去年四月跟到八月，那你看才四个月，那按照刚刚我们讲的 K D 在20以下 ，M A C D 柱状图在下面的时候，低点我们给它买78块多，那这个 K D 在80以上，那 M A C D 那个柱状图在上面把它卖掉，那中间还有一个除息0.7块，我们赚到口袋。报酬率11%，四个月赚11%，所以说一年20%有机会，有机会是这样子的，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用 K D 搭配 M A C D 指标，其实我们都是一连串的，我们就先说20周线以下相对便宜我们买，然后再看 K D 看 M A C D， 那同样20周线以上我们会考虑卖，然后再看 K D 看 M A C D， 我们会 check 三个。是，可是老师上次你有讲到一个三角形买卖法，对，除了那个三角形之外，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？我们通常我们看会看殖利率的，殖利率。什么叫做殖利率？比如说一间店面
卖你1000万，啊，你每个月可以收租5万，一年就60万，你是不是6%？对，对不对？你就报酬就6%。可是如果说店面变贵了，1500万了，可是你还是收入60万，你是不是只剩下4%？变少了嘛，对，股价涨了。那同样的，你如果说跌到800万，啊，你要买店面之前，你是要先评估他去年的店租多少，今年店租多少，对，你是不是得到一个平均值比较稳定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就看2017、2018、2019，你会发现说，哎，它每年大概平均就配2.53，过去三年配2.53，就是一股配2.53，那它目前股价大概接近80块，那八十块，所以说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就是说你2017年它的用年均价来算，它的殖利率是3%，啊，2018年比较多3.55%，因为那一年股价比较低，啊，今年3.5%，所以说你会发现它的殖利率大概就是3%左右，好，3%左右，那我们买进的时候，我们希望怎样？我们希望股价便宜。就像我刚刚讲说你房租收这么多啊，你如果房价高，你殖利率就低，是，对不对？啊，同样你如果房价低了，你殖利率就高，所以我们当然是希望说高殖利率买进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股价低。好，那我们就取一个啊，3.5%好了，我们就因为你看它平均是3.21%，那我就取一个3.5%来看，取一个3.5%。那3.5%怎么样取的？很简单呐、啊。就是说你看到、哦、它是平均配2.53块，对，那我希望报酬率是3.5%，那我就把这个2.53块除以3.5%，3.5%是我预期的，我希望得到这个报酬率，那我就把2.53块我除以3.5%，3.5%我们希望高一点，那我们得到一个数字是多少呢？我刚很快的先算了一下，骗你的，早就算好了，72.3，就是你看到、哦、这一波最低刚好跌到72.2块，最低刚好跌到72.2块，这个就是说，有时候我们会用很多东西来算、啊、那其实最简单的，我们还是算它说是不是够便宜。那够便宜，我们就从殖利率看，那便宜的时候殖利率就高。所以我们刚刚讲过了，它平均过去三年是3.21%，我们用比较高一点的殖利率，因为它在跌嘛。那我们用高一点的殖利率，我们来算它的股价，那用刚刚过去三年2.53。除以3.5%，我们算出来是72.3。那你看哦，你看这个刚好今年年初刚好就跌到72.2，就止跌了。是啊、哦，就止跌了。而且这里都符合我们前面讲，你看这个股价是不是在二十？这条是20周线，是是不是在20周线之下？好、欸、，KD 指标有没有在下面？有啊、哦、，KD 指标也是在下面低档交叉，对不对？那有时候我们是这样子讲，为什么我们还在搭配一个殖利率？很简单。你看到、哦、如果说这里20周线以下你买，你在这里买你会受伤啊。这个 K 在20以下你买你会受伤，因为它还在往下。但是我们在用殖利率算，殖利率算我们会算出一个价钱叫做72.3。那意思就是说你靠近72再买，你就不会受伤。所以说我们四个指标，第一个我们讲20周线以下，对不对？20周线以下，但是这里都20周线以下嘞，怎么买？我们再看 K 20以下，是、哦、下面还有一个 MACD 没有秀出来，接着我们用殖利率再去算，是啊、哦，所以说我们就可以抓到最好的点，这样子、哦、啊。当然这个讲实话，这个也是有点事后诸葛亮，股市没办法算得这么准，对呀、啊。但是我们只要算得比大多数人准就好。所以老师有500张就是这个时机买的吗？0050我没有，我是买0056，哎、欸，差不多，0056是差不多这个时机买的，差不多的时候，就是上次上节目的时候也是差不多这个时候买的。哎，我是专门做0056啦，我啊有，当然有些同号他们是做0050，其实原理原则都差不多，是原理原则就是你练好一招就好了，是，哦，就把一招练成绝招，对对，那4个步骤 check 完就可以下手了，对。那你看，陈老师，你在1月的时候就是大举进攻0056，对，那现在大概手上都已经出清了，对不对？剩下几张而已。那接下来呢？2019年，你认为第二季、第三季有哪些展望呢？我对今年的看法就是鸡脚走势啊，鸡脚走势，第一季好，第四季好，那二三季就是存钱，是，那第一季目前看起来是不错嘛，对不对？那、啊、第四季为什么？美国跟台湾都总统大选嘛、哦，那你也不可能从第一季一直望下去嘛，哦、对不对？所以到二三季是存钱，那存钱就给我们一个机会，是买便宜，然后等到高点的时候卖掉。好、哦，所以说你会发现我在第一季鸡脚好的时候，我把0056出清了，那我在等二三季这个存钱的时候，我会再把它捡回来，好、说不定我会多买一点。那等到第四季鸡脚的时候，我会怎么做呢？我会再出清了，就这样子。啊、哦，好。那这我们今天要学起来，真的笔记好多哦，谢谢老师。